你也够可以的，3个人他可以玩了几天了啊，是吧？那你等得很辛苦，想也想得清楚。你知道吗？现在是高科技90年代是深圳，你知道吗？这案子呢不是我们深圳市公安局办，记住啊，是广东省公安厅办的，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办的。这是1999年广东省公安厅侦办建国后第一海上大劫案抓捕犯罪嫌疑人时的真实影像。犯罪嫌疑人穿着一件黑色短袖，双手被绑在身后，跪坐在地上。右手边有个穿蓝色长袖衬衫的警察，嘴里叼着烟，左手掐着这名犯罪嫌疑人的后脖颈，按着他谈话。看到恶行滔天的犯罪嫌疑人贾宏伟终于被抓捕，这名警察实在是控制不住自己的愤怒了，连声质问他：300多名警察陪着你玩了好几天，等你等得很辛苦，像你想得很辛苦。警察之所以这么说，还是因为这个贾宏伟实在